穿梭在这些僻静独立的小渔港，无论走到哪个角落，站在长堤上，灯杆相伴，这一幅无与伦比的美丽构图，可以召唤心深处的宁静。比起现在许多知名人气景点，贝贝更喜欢在没有人的平日，以渔港为主要目的，随意探索渔港附近静谧的乡间小镇。没有目的，四处走，到处看，体验靠海渔村的生活样貌，也让旅行有了不一样的意义。大甲区面积大约58平方公里，位在台中市西北角，产业发展以农业、工业、金属制品以及机械设备制造与脚踏车工业所形成的产业聚落为主。台中市的海岸线全长大约38公里，北起房里溪出口，南至大肚溪口为止。辖区内共有3大河系，由北而南分别是大安溪、大甲溪、大肚溪。海域平坦，又有海洋生态栖息以及繁衍，因此蕴有丰富的渔业资源。松柏渔港位在台中市大甲区大安溪出口北岸，地方又称船头埔。船头埔是本地区发展较早的聚落，北松柏，南梧栖。松柏渔港的渔捞活动仅次于梧栖渔港，是台中市最具发展潜力的第2类渔港。由于海水涨退潮，沙岸平缓，地形优越，近年来成为冲浪客心目中的秘境。沿岸周边加设风力发电风车，更是增添了海岸边的浪漫风情。松柏渔港是一个有传统特色的渔港，渔民常常凌晨出海捕鱼，而老饕们一大早就来购买新鲜的渔货，常常不到10点，渔货就销售一空。由此可见松柏渔港的生命力以及商机。你若出去掠鱼，拢半暝几点去掠？看水哦，这几天拢差不多几点？我12点外出去。等到要4点才能来。哦，6点回来安尼哦。7点。我想你要来就是在6点那边登来，就是陆陆续续就登来。
惊我人走去啊！你搞捧起我，你莫走，我听到光。我看这较紧。嘿，无啥较紧咯，较紧一个，较紧一个开我都无啥较紧。三只，安尼。一只互你，哦，一只好好。一只就只好。啊，我不来。啊，我今日毋是讲菜市仔咧创啊？但你这样无饲鸭无你爱创你。有啊。啊，袂肥啦。啊，不是我的。我是啥？好甜无刺嘅。刺啊！係啦。我就講我3斤。大尾啦。我買台北偌濟？啊？我買台北偌濟？150塊啊！我了。抓鰻魚啦！你咩用北回啊啦？我未甲你騙，鰻魚都抓無。鰻魚都抓無對不對？這個沒抓魚，有魚。有沒有北回啊？多少个？乌鱼是台湾重要的渔产之一，正式名称为资鱼，主要栖息在近海沿岸、河口和淡水区域，是一种广盐、广温，而且适应力强的鱼种，也是季节性的洄游鱼类。乌鱼子、乌鱼标，甲这乌鱼根啊。乌鱼标要安怎食？人拢真欢。真欢。乌鱼的全身都具有经济价值，除了鱼体以外，大家所熟知的乌鱼三宝，指的就是乌鱼标、乌鱼尊和乌鱼子。乌鱼尊也称为乌剑，可以盐酥鲜炸或是热炒，口感脆脆的，没有鱼腥味，非常好吃。由于海域潮差的影响，松柏渔港属于后潮港，必须等涨潮的时间才能进出。天气好的时候，渔民可以每天出海作业。渔夫市集的营业时间大约从早晨6点渔船陆续回港之后开始贩售，
渔船回港的时间不一定，一般来说大约是6点到10点左右。由于松柏渔港位在台湾的中部海岸，海床坡度平缓，但是潮差大，当地的渔筏一般均在沿岸近海从事流刺网渔业，当日往返。渔货物以春鱼、白带鱼、花枝、乌鱼、鲨鱼、白口等为主。渔货上岸之后，直接送到岸上销售，由渔民自产自销，以公斤计价，是当地人才知道的现流渔货采买地点。现流的新鲜鱼货数量虽然不多，但是种类还算不少，都是在地当季的鱼货，价钱公道，鲜度一流。啊，特别咧等人交关，400二十八，摕你400，你拢要抬吼？飞机是偌济？你拄仔咧是偌济300啊？无啦，我讲这两尾我偌济钱啊？这两尾哈？我知者啦。这两尾230啊？安尼鱼啊，鱼啊较无200。对啦，这是行。我是爱问一个，有诶是干啥？人买。两尾拢分成。爱问伊啦，我哪是3尾拢分成，我无落去捡鱼啊，伊连滴出来，伊甲我摕冰过来。姐姐你爱啥？看一个嘿。好，我记做你。有你咧耍无人机哦。嘿呀。好玩哦。对。这是飞机啊。我哪人客咧问你讲，迄是毋是拢分成？这样子啊，这样分成。这门鸡啊，知啊，分成的鸡啊是嫩的。你这就分成啦，哦。啊，啥尔？这两只唔是，这两只唔是好成。啊，你讲你另外一只唔得。我哪会知你是安那过？啊，我迄条，叫我看我只迄条，买啊小个就出来条。啊，迄地方。我说买啊，尔。我跟你讲，你若话我就要叫较大人。你卡我。我哪里种？我有我吃，无我吃，我去太大吼。你做事完了就做。
去数鱼本来就是较贵。我讲我唔知，还讲你讲偌钱？对啦，我是安尼甲你讲，毋是我甲你计较贵，因为这讲的这个较贵。这大尾拢差不多要700-800块。就是会亲嘴的那一种鱼哦。这叫做去数。啊，这尾是一种五仔白，有的人不爱食五仔白，不爱食五仔。来，这啊？OK 有石螺啊？这 OK 吗？这 OK 啊。啊，这哪呗？那个450啊。那这啊，别我无倒，你倒哦。等下你家己来缀一个歹势，我爱做成1公斤450哦。 1公斤的。好。 410，400。好，来。黑格就是黑鲷，学名为黑棘鲷，价格昂贵，是一种珍贵的海鱼，也是鲷科的一种，主要分布在沿岸、港湾以及河口地区，对于环境的适应力很强，味道鲜美，可以红烧、盐烤、香煎或是煮汤都很适合。看是在海边啊钓，是在窟仔钓。啊，若在窟仔钓，阮这煎起来甲窟仔无同款。伊海边钓，伊无去钓窟仔。伊拢海边啊钓。嘿，哦，安尼钓伙。我再甲你加钓啦。好啊，好，谢谢。这嘛无食这啊啦，啊，第下加，搁鳞片搁烤袂清去。真的。哎呀。有的人连尾都买个整起。有啊，很多人。对。啊，我有这种足侪人，足侪人有的吼，无爱烤刀，无爱烤烂，叫阮刀加起来就好，摕起来就好。伊讲伊要等要食才要烤烂。啊，我的感觉是，天咯，我的感觉是安尼无好。你卖你就想煞讲烤的吼，啊，阮遮咱卖安那洗，我就用这台啊安尼甲你烫一下吼，嘛无鳞片，啊来炖嘛较袂安尼，敢若安尼伤落很脏的感觉。啊，要放偌久，食完就要好食，咱就紧食条尾过来买啊，对。这尾是哦，这尾是恰实啦，不是 OK。哦，因为它很香，很像，但是伊这尾溜吼，黄黄的，不一样。恰实啦，它也是好吃的鱼吗？算袂歹。回来开刀的咧食的，安尼有好味。啊，伊是爱煎还是爱？拢会使，在你煮的。啊 ，OK，拢同款。其实鱼啊青吼，拢在你煮的。啊，一般来讲，因拢话讲啥开刀甲回来要食煮汤啦，讲啥烤迄个，有当算胃口较歹食，较袂落就啉汤安尼就对。就比较营养啦。嘿，啊无事实上，你看你要食煮汤还是煎的，拢在你。恰希腊的正式名称为黄鳍鲷，主要栖息在泥地或沙质底地形的陆棚或是沿岸海域。台湾在北部、东北部以及西部较为常见，是高级的食用鱼，可以用流刺网、延绳钓、一只钓等渔法所捕获，肉质鲜美，无论是炭烤、清蒸、红烧或煮汤都很不错。恁伫这个鱼港钓鱼钓偌久啊？10几年，快20年。啊，以前的鱼啊，甲即摆鱼啊有无共无？差不多啦，只是即摆渔获量愈来愈少。无什么新的品种，就是渔获量比较少。哦，品种一样，然后数量变少。啊，无懂，这是人的因素。咱袂当讲啥，因为气候的变迁嘛有啦吼，啊，过来工厂废水，你嘛袂使讲。哦，工厂废水。啊，你掠很少鱼啊。由于渔业资源的枯竭，渔民们无论如何的努力，海上捕捞的渔获一样逐年减少。
科学家估计，全球90%的大型鱼类已经在海洋绝迹，包含多种尾鱼、鲨鱼、大型的比目鱼、石斑鱼和其他位于生态系顶端，可以帮助维持生态平衡的捕食者。沿岸居民靠传统的捕鱼法为生，更深刻地感受到生态浩劫所带来的影响。松柏渔港的渔货物大部分在现场的渔夫市集里贩售，或是拍照致电通知长期在这里买鱼的主顾客。成交之后处理完可以自取或是宅配。哎，老板娘，我跟你讲，那个螺哈，我会帮你把壳打开，那就是取可以吃的肉，你回去就用电锅炖。这里是台中少为人知的现流鱼市。松柏渔港本身环境条件不理想，欠缺渔货交易及集货空间。长期以来，渔民都在路边交易渔货，非常的克难。因此，渔民建请中央编列预算兴建鱼市，不但可以改善贩卖环境，也能增加观光收入。为了提供渔民舒适的交易环境，市政府规划渔货多功能集货场，新建半户外的整网场，已在2019年完工。然而，后续室内装修工程经费不足，需要再追加经费。目前已经争取到农委会渔业署的补助，预计2022年底完工。现在已经进入规划设计，未来将提供26个摊位供渔民贩售渔货。目前渔夫市集的营业时间大约是早上6点到10点左右，价钱公道合理，更是一个认识鱼种的好地方，绝对是采买新鲜海产的好选择。虽然知道这个渔港的人并不多，可以查到的资讯量也很少，贝贝很开心可以有机会来到淳朴的松柏渔港，感受到被当成邻居般对待的人文气息。鱼贩与熟客买卖之间的闲话家常，讨论着当天渔货的名称以及煮法，不但价钱公道实在，现场还有协助处理鱼的内脏。因为不是观光鱼市，所以没有拥挤的人潮，每一个人几乎都是为了采买海鲜而来的。喜爱海洋美景的朋友，假日休闲走访松柏渔港，买渔货，看海景，感受本土休闲的魅力，体验传统渔港的另一种风貌。